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一个超级精彩的全新视频。这次的视频内容是关于 Roblox 99 Nights in the Forest 的最新更新，而且没错，我们将要聊的是免费兑换码、免费奖励道具以及最新的免费钻石福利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马上开始吧。首先，打开99 Nights in the Forest 游戏，进入游戏后，点击屏幕上的钻石图标，接着向下滑动，你会看到一个名为 Code 兑换码的选项。点击进入后，将我接下来分享给大家的兑换码输入进去，完成后点击 Submit 提交，系统会自动